谁也想不到，一个120公斤的椅子下面竟藏有9个类似子弹模样的底火，关键还搭载2排3.5公斤的烈性炸药。连穿越男主都不敢写的题材，却被1946年的德国人照进现实。那么每天一台坐着炸药飞来飞去的飞机，幕后团队又是如何保证它的安全的？ JAS-39 是由瑞典萨博航空研发，今天它将以1因800小时的飞行记录，用40天完成史上最久大修。首先拿黄色胶带把缝隙小圆孔全部堵住，将10种化学溶液混合，使高压水枪分别从上下左右依次喷一遍，溶剂的冲洗效果是清水3倍。如果拿它洗车，肯定不用打软化。弹射座椅最早由德国马丁贝克公司研发，至少有超7300人因它获得2次生命，但它本体净重120公斤，这使整个拆卸变得十分困难，甚至不惜用上航吊。座椅通常有2个保护装置，第一个是安全带，第二个则是弹射升空。我们先来说说弹射。维修人员最先取出来的黄色装置叫点火弹，你可以把它理解成一次性火柴。当飞行员拉动手柄，便会点燃底火，引爆炸药。本体自带的3.5公斤炸药可以将飞行员加速到自身速度的17倍，向上射出80米。那这一切又是在何种状态下完成？我们不得不提画面黄色增压箱。飞行中的座椅通常都会和机身连有一根管子，一旦飞行员拉开手柄，气压就会瞬间注入，同时顶开阀门。为了让飞行员更容易操作，视频黄色手柄通常位于座椅双腿中间，平时有锁扣卡紧。那你说，如果下飞机不小心绊住，会不会误判弹射？这早就已在考量范围，所以设计师将触发机制控在27公斤。只有当你拉出27公斤拉力，才会冲出玻璃。经过长达3天各项测试后，维修人员又将点火弹塞回筒子里，同时加圈牵线，避免松动。白色圆柱就是3.5公斤烈性炸药，全神贯注使它20多来年的安装没出过任何意外。至于下面的黄色装置，既是坐垫也是救援包，其中有4瓶罐头、2包压缩饼干、6袋咖啡、2盒糖，还有1根鱼竿、1把刀、钳子、剪刀。咖啡我还能理解，可是鱼竿，难道还有心情挖蚯蚓钓鱼吗？与此同时的维修人员开始钻进气口，由于里面异常狭窄，因此必须掌握诀窍，2腿一蹬一往前，越是靠近里面活动空间越小，所以往往都是厂里体重最轻的人才有资格享受。来到里面的拆卸过程并不难，内壁共有4组螺丝，每组2颗，总计8颗。这8颗是发动机进气口主要紧固件，比如想要拆卸战斗机的发动机几乎都要爬，唯一区别就是有的进口小，有的进口大。在这数百平车间总共停放4架飞机，但维修人数加起来还不到10人。例如视频人员正在从一堆纸板里面来回跳，只见他将螺丝拆下，径直放到对应圆孔，用来储存分类。这是发动机拆卸前的必不可少检测环节。首先，工人会把一根可视内窥镜插到圆孔，边转边观察涡轮机叶片，表面光滑圆润则代表没问题。可一旦出现凹槽或是更加严重的缺损，那就意味必须拆除。通常检测分2轮，涡轮叶片是第1轮，而燃烧室属于第2轮。航空没有点燃的必经之路，往往会留下肉眼可见磨损和高温遗留的痕迹，就比如画面一块，很难想象多大推力引发的断裂。待检测完成，将旧涡轮机卸掉，同时取出原产于瑞典的新型发动机，1人向外拉，后面2人协同往前推。在安装过程中，机舱里面有1人是用来对准进气口，外面4人负责调节高度，在紧密配合下，仅用3个小时便能组装到位。与此同时，每分钟1700发毛瑟炮管被取了下来，双手小心托起，放到桌面。在这之后是一根常年被油污包裹的加长弹道管，再将机腹侧门打开，取出机枪子弹，旋转弹槽，每分钟能射1700发的秘密全在眼前。接着徒手拆掉弹槽附带周围配件，其中包括撞针滑道、钢丝、弹簧，都将一一分开。那你知道这些都叫什么吗？来到操作台，开始清洗配件。弹簧是这众多零件当中要数最难处理的，不仅表面擦不干净，就连夹层也有很多污垢。眼前1米多长的是枪管，维修人员要用手电一点点观察线膛，
确保管子内的线没受到任何破坏。相比普通机枪所用的滑膛，战斗机机炮和加特林都采用线膛设计，这是因为线膛能使子弹以高速旋转定向稳定，提供更长飞行距离与更远射击精度。普通机枪不做线膛的原因是它没必要。在这大修期间，还有一个是我们不可忽视的，而它便是机身中副液压油。工人首先要把堵头拆掉，好让阀门打开，插上软管，再将之前使用1800小时液压油排出20升。由于飞机设计限制，所以这过程注定不会太快，往往需要5分钟才完全加满。液压油主要起到飞机机翼与起落架的支撑，比如飞行过程中的任何方向改变，几乎都离不开它。前后又经1个月，3名维修人员开始合理安装弹射座椅。这台一次性座椅可不简单，它在公开市场的报价高达30万美元。其实弹射重点不是怎么弹，而是在发射的瞬间让防弹玻璃也同时碎掉，不然用头撞玻璃，那不亚于以卵击石。就在点火测试完成过后， JAS-39 也将结束它那长达40天的大修。那你说为什么大修飞机这么浪费时间？